啊，好了，来来，快来，来，来给你好吃的，快来，快来，快来，哎！哈哈哈哈！昨天还剩半只鸭子，今天我来做啤酒鸭吃啊。这只鸭子不听话，净在外面不回来，哎呀，都跟翻翻乐了样，哪到现在就把它炖了呢？啊，现在来给它清洗一下，放2勺面，放勺盐，给它揉搓一下子。啊，加入清水，现在把它清洗干净，这血沫子都洗掉了。再用清水把它清洗一下，一遍洗不干净。啊，把它捞起来。把水分控干，把大葱给它切斜刀，辣椒也切成斜刀，给生姜切成片子。好了，食材备齐了，要烧火，锅里倒上油。哦，油温上来了，把鸭肉都放在里头炒。放上姜片。再放2个八哥，把这水分给它炒干，炒到鸭肉冒油，水分炒干了，放上2勺子红烧料，既能调味又能调色。好，放上啤酒可以炖了，盖上锅盖，给它小火慢炖，放上青红椒、大葱，好了，翻炒2下出锅了。嘿嘿，老规矩，我先来尝尝。真香，瞧吧，哈哈哈哈哈哈。